又又又。哎、欸，老婆、嗯，我们是不是很久没有那个了？我们是赶快来一下。什么味道？这个是槟榔。我没有啊。你没有，嘴巴都红红了没有？哦，老婆啊，我上班这么累，吃槟榔提神一下吧。借口？吃口香糖不行吗？我告诉你，你再吃一次槟榔，就禁欲一周。什么？清早了没有？一周。啊，保姐啊！哎、欸，好，我明，我明，我明，哎呀，啊，未使啦，我阴谋啦，我未使就变人啦，靠呀，你我也无滴啊啦，假笑啦！一周。哎、欸，老婆，我已经忍好几个月都没有发射了，而且我这几天都很乖，我都没有再去找槟榔西施买槟榔哦、嗯。我们是不是赶快来恩爱一下？骗人！你下午的时候明明就有偷吃，而且是跟对面转角那个台湾国语的阿波买的。告诉你，这种味道连刷牙都刷不过啦。嗯，这样你也闻得到。算了，老公，我当然戒不掉了啦。那你可以改吃这个啊，合成天下，不含石灰，嘴巴也不会红红的哦，让你轻松提神，释放压力。那么在哪里才能买得到呢？现在只要点击下方链接，朗朗上口的官方网站，用LINE加入会员就可以领150元的购物金。谢谢，就算我吃那个合成天下，吼、哦，让我以后都不用给卖槟榔的阿伯吃豆腐了。那我们是不是赶快来恩爱一下？我已经受不了了。不好意思，因为我现在有点发炎，我已经预约明天要看副歌。老公，不好意思啊，再回去几天喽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你明天有要看牙科吗？哎呦我的妈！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哎、欸，你有啥问题跟讲啊？掐死我的前面的他，赶快滴！哎、欸，你没生气了？哎、欸，你快点进去。